挑战在宿舍做星巴克同款36-100的抹茶星冰乐。这个是喷色奶油，这是淡奶油，这个是炼乳，然后这个是蜂蜜，抹茶粉。先拿出我们的万能榨汁杯，先把我们的多加一点点，这是快拉嘛。之后我们再往里面加淡奶油，没有淡奶油的也可以把它换成牛奶或者电奶都可以。然后大概加50毫升，加一勺蜂蜜。接着我们再加一包炼乳进去，最后一步加抹茶粉。杯口有点小，我的慢点。瓶盖上的也要搞干净。最后一个也是最关键的一步，把这个奶油挤到上面，能够不起来超过的进去。每次使用前均换边数，不动，换手机，哎呀，指甲太长了，不方便。第一次用这种喷色型奶油，还不够熟练，应该还不够爆炸赛。酱，自制抹茶星冰乐，我们就做好喽。老天，真的和星巴克的味道一模一样啊！叫你模仿，没叫你超越啊！但奶油也好吃，是那种动物奶油，一点也不齁甜，完美组合。好吧，今天就上到这里，下课。